它回来它的 token 是在 header 里面，可是它的 storage value 在 body 里面，所以就会变得很复杂。所以你最好是2.0比较简单。所以我们会建议你用说，先做 validate， 确定你那个 flow 没有问题，然后它可以协助你去写你的 code， 甚至你都不要管，你用 Python 写，那你就 import SwiftClient， 然后它里面有 API function code 可以 call， 然后直接就可以用它来这么做，你根本不需要写它的相对应的，除非你的那个 function 很简单，就 call 来啦这样子，然后你可以先拿 token 之类的，就是那如果你都不想 handle 跟 Swift 任何的，对，你可以用它的 SDK 直接做，这是最简单的部分。然后你看 list 是把这边的 container 列出来，然后现在有2个 container， 那你可以在 list test。有的人会觉得自己科比较屌啊，就看可是黑客松又不是。黑客松是要快速，你可以做一个 prototype proof 你的 idea， 然后后面可能可以衍生其他的出来。你也可以写个 CLI 的 app， 然后帮你做 increasing backup 你的 server 或干嘛，也是蛮有。对啊。会出来这个两个这个script。也 OK 啊，那个只是 script， 可以讲说你后面想把它怎么 extend 啊 ，extend 到哪一个部分。先做完 CLI 再做 UI。对。所以整个，那你如果要 upload 一个 object。test 的那个是 test 是 container name。哦，对，所以一定要 container， 不能要 container 要帮你做所有object index， 这样你今天如果要做那你今天如果要 query 某一个 group 里面的 data 有哪些 file name， 你可以直接对 container 做 head， 不需要真的去一个 object。对，你就做 head 就好了。然后它每一个上去都会有impact，然后也会有 timestamp。e-tag 也是可以用来抓回来的。这个 e-tag 就是 MD5， 有点像是你可以去 check 说 e-tag 对不对，但是你用 SwiftClient 拉回来的时候，它就帮你 check。对，那你也可以加一个，其实你要确定你拉回来的东西对不对，或者说你可以在 header 里面加 if equal 哪一个 e-tag， 它就会直接在 parsing 那边帮你考。这个是你刚刚说那个 inode 的那些 attribute， 算是对，这些还是 container batch。哦，不是 container 里面 container 只做index，没有做这么完整。所以当你 state 一个 object 的时候，这些里头没有是从它的 inode， 它的 extended。你可以 post 一个 m 然后你可以自己给它加你想要的 metadata。那像我们的有个 customer， 他就是他要 customize 的 metadata 是他自己的 application 要去他某个 container 里面找出所有PNG 的档案或是干嘛的档案，然后他要做分类给他。像我刚刚就做了一个 metadata test 啊，然后它就可以 test， 或者是你可以加一个，假设我跟他讲说这个是。就他也不会你可以把你 upload 上去的东西做一个特别的 metadata 的设计，然后你search的时候 maybe 你 head， 你如果觉得你懒得去把它存在 database， 如果你觉得反正Swift很快嘛，那你就用它的 API， 你就多打几个 API， 反正你 demo 不会慢到哪边去，对，你就可以尽量打，然后反正你就想到Swift它够快，然后它可以撑住很多的 head， 它 head 很快，所以我们 head 快是因为它的那个 payload 很小。对，然后 concurrency 因为你的 parsing 如果够多，然后 concurrent 它可以打很高，甚至可以打到1-2千、2-3千的时候，它也会有就是从不同的 record head， 还是其实它会挑一个，它其实会发3个，然后回来看哪一个做到。
应该是说它有个机制，你可以自己设定你要怎么样，因对为在 policy 里面，那 by default 它是对，所以你就是可以，你就反正黑的很快就去做黑的，不用怕它很慢，它很慢，你就是说 Swift class 可以 extend 的，那个不是问题，因为那是infrastructure的问题。谢谢你们精彩的介绍，因为我之后淡水比较远，先好，拜拜。谢谢，拜拜。祝你到德州去。谢谢。所以大概就。那应该还好，对啊。反正今天时间有限了，所以其实它 API 说我都可以在。到时候看完。对啊，那今天基本上就是有一个很基础的概念，说它可以干嘛。对，那你就把它想成神，我要把它对，就把它想成 S3，但是它是 Swift。那你要知道它跟 S3在使用上面 API code 不一样的地方，还有它里面的一些内建的 middleware， 还有内建的function是怎么样运作，你可以利用它来达到什么目的。像 versioning， 它本身就有 versioning 的功能。你一个 object 上去的时候，你某一个 container 指定成 versioning 的时候，你 object 同样档案名称上去的时候，它在 backend 就自动帮你把旧的那个 copy 到另外的地方去做 versioning。对，然后还有这是一个 middleware。versioning 是内建，它是 middleware， 对，它是 middleware。然后还有一个就是 expire， 就是我东西上传上去，那我要多久把它结束？那还有另外的是 temporary UI， 就是我要上传上去之后，我东西都要一直在上面，我要建一个暂时性的 UI 给别人可以去抓取，可能60秒、100秒，它就 expire， 它就不能再用这个 UI 了去下载东西。那这就都是内建的。Snapchat 之类的。Snapchat 就没多久就把它等一下。所以这边怪怪的东西就在旁边。不会啊，政府部门的有一些 file 啊，或者是暂时性的那个。那像它的智慧城市嘛，那我们就会想说，如果所有的公民都可以都有一个 account 的话，那他们把他们这一辈子所有资料全部在上面，那有些可以 expire 掉，那他们有一个 public 的 container 是可以提供给政府机关去 pull data， 长时间做的，那怎么样利用？可能每一个用户的account 里面都有一个 static web， 那等于每一个 user 他们都有一个自己的个人的静态网站。对，那我今天要把我什么东西放上去，就是全民都有一个 website 的概念，这也是一种应用。看起来漂亮。对，看起来每个人其实他是有一个 storage 的 pool account， 但透过它的 middleware static web， 你可以把它呈现成每个人都有一个 website， 因为大部分的人他想要 website 都是放一些静态的资料而已。对，所以很多或是送卡片网站啊类似的东西，但那个太多人做了。那你觉得如果我们用 Nova， 然后把一个比较说一体的东西，然后开很多个 Nova， 然后做 compression， 然后再把它存进那个 Swift 里面，这样就搞不好。这样有点太简单。没有，那个不是，这样是动态的，就是如果可不可以，就是可能因为它会切成10份，假如说有10个 instance， 然后再把它存成一个 object， 这样有跟我做到这件事。这样的话会存很快。这样会存很快，但是这样的意义在哪？因为你从单台如果 pipe 够大的话，你也可以把它切成10份，然后 parallel 的 upload 所有 segment 上去。你说的 use case 有一种是，例如像刚刚讲 video， 你每一台你有10台机器，因为算 video 时间 resource 要用比较多，你有10台 VM 来算每一个 clip 的每一个片段，然后算完之后你把它，因为你存进去的时候就可能是切成100份，那你100台机器拉出来，每个算好，可能对它里面看做分析完再存回去干嘛的，或是做标记做分析，这样比较好。还要 parallel 做一些其他的配置。对，这样比较屌一点，这样好像比较有搞头。不然你直接把它 compression。我想要画一下那个多库的那个图表，画那个我就做这种事。一队只有10个 VM 哦。一队只有10个 VM。对啊，500个 VM， 500个 core 嘛，10队啊，一队只有10个。一队的 resource 是哪些？对啊，不然你不是 unlimited， 不然。那一队 resource 可能要上网看他们公告是。我记得是好像没有写。有，它总共是500 cores 嘛，然后总共有50队嘛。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平均一队10，那有人用的比较少，
有的用比较多，那就10几个，不会超过20个。你说我一次用500个，他哪有那么多？不然就是 Hadoop 跑在10个 VM， 然后你有一大堆 data 放在 Swing 里面，然后全部破回来做分析，然后做 index 或做 metadata， 再把它存回去，然后算出一个结果，画个图很 fancy， 或是分析，对啊。然后像我们有一个，我们看过 UC 是，它分析海洋垃圾的，对，然后你就可以它就是收集海洋垃圾的位置，然后画一个在一个你看 Google Map 的地方，然后你看洋流怎么流，然后某个区块垃圾量很多什么的。对，那其实 backend 那些 data 都是来自每一个收集点上面收集回来说，哪个地区有出现垃圾的量，对。但是一个一个大学机构做海洋工程研究。不好意思，对吧？谢谢，张文华，谢谢。对，那大概就是这样，那可能。要多有创意，可能就要靠想象。就你们在国外很多客户是用 AWS 转到贵公司。我们曾经有一个客户很大，他从 AWS 转过来，但又转回去，原因是 AWS 后来要给他们更好的价钱。对，就是 Zynga， 就是那间游戏公司。对 Zynga， 那他们转回去，那我们有一些也是从 AWS 过来。换来换去。因为比较小的，它可能跟 AWS 谈不到很好的价钱，可能它的 capacity 可能就是1 TB 或2 TB 那种价钱不会谈得很漂亮，所以有自己后一个 infrastructure 会比较便宜。而且他们那时候找我们还有一个原因是，他们想要在自己的 data center 里面有他们自己一份 data， 因为 AWS 之前也是有发生问题嘛，对吧？所以如果他们自己有一份，然后 AWS 上面也有一份的话，他们就更2个备份，对一种 class 的备份，云的备份，对，自己 local 一份内云外云的 backup， 那他们的 use case 是这样。那其他就是其实我们从 AWS 来的反而少，因为你从 AWS 要转出来，其实你转出来的那个 traffic 也要算钱的，所以很多其实是企业内部他们已经有旧的data storage， 对，那可能是每年都要花费多少钱，但转到所有上面可能成本降低50%或60%，然后才转过来，对，那你更多的同样的预算，你可以做更多的事情，对，那像美国那间癌症研究中心，就是他们不同 group 的资金 storage 的资金，现在全部集中给Swift 来用，因为一个 group 一个部门他们用了觉得不错 ，IT 给他们用完之后，别的部门就看过来，把他们预算也拨过来 storage， 所以他们的成长也蛮快的。因为整个就是 cost， 因为 Swift 是里面最便宜的 storage， 他们会 charge 每个 lab 或者是每个 user， 就是你用的 storage， 然后去 charge 钱，所以变成是他们研究中心的他们 budget 有限，所以他们每用可能1 G 就多少钱，那 storage 就最便宜，所以他们全部往 storage 塞，往那个 Swift 那边塞。所以变成 Swift 用的人越多，然后相对来说他们 cost 就省了，对他们研究人来讲，不知道的东西可以存，然后data不要不见。他对那种就是用 CLI command 他们是可以接受的，然后他们用 CLI， 他们自己写一个 wrap 起来的 CLI command， 从Swift client 打成他们自己想要的样子，然后给他们的研究人员使用，然后他们就很开心说，因为他们 cost 省很多，他们多人就完全可以用。所以就他们也有 EMC 啊，也有很快的收获，可是现在发现他们也觉得 Swift 没有很慢，然后所以全部往那个地方走。不过目前还没有看到有人说他的 application 后面是 Swift， 然后我们觉得哇好 fancy 好屌的样子，大部分都还是基本的应用嘛，就是存一些 image 像 eBay 那种，然后 backup 可能占我们1/3，对，然后 public cloud。我们也有几个大的 public cloud， 像我们亚洲也有印度、韩国、日本都有 customer， 他们多半都是做 public cloud service。对，那 public cloud service 他们要怎么包装他们产品，也是 web application 那可以开发的内容项目之一。谢谢。那今天大概就这样子，希望可以开发出来。